问候与早上好表情，早晨图片大全动态，新的一天到了。朋友，我请你去感受晨风为你带来的好运伴绕，我请你去锻炼早操，让你的工作激情更高，我请你去享受早餐，给你注入新的拼搏力道，愿你新的一天精神饱满，干劲更高。朋友，早上好。所谓能耐，就是既有能力又有耐力，没有能力的人做不了事，没有耐力的人成不了事。能力是锻炼出来的，耐力是磨练出来的，没有能力的耐力是一生平庸，没有耐力的能力是一时之勇。人生想要有所成就，就必须有能有耐。一个人最高贵的品质是踏实，一味的紧张和焦虑没有一点实质性的帮助，与其有时间去纠结，倒不如认真的学好一个自己最喜欢的方向，踏实努力，踏实的走好每一小步，你就会离目标越来越近。大家早安，清晨的美好就如青草般芳香，如河溪般清澈，如玻璃般透明，如甘露般香甜。亲爱的朋友，早上好，愿你今天有个好心情。世上唯一不能复制的是时间，唯一不能重演的是人生，该怎么走，过什么样的生活，全凭自己的选择和努力。人生很贵，请别浪费。清晨淡淡的寒露在窗台的玻璃上朦胧了薄雾，我用手指画上一个太阳，轻轻地打开窗，把温暖和祝福一起用心送到你那。早晨好，我是今生的水，你是前世的茶，用今生的水来泡一杯前世的茶，透明的瓷杯里沉淀的是前世的情，沸腾的是今生的爱，这味道就叫做缘分。早安，不要让准备成为拖延的借口，行动就从此刻开始。不要质疑自己能力，相信你远比想象的更强大。不要再把时间都留给游戏、网络，让书本和运动充实生活。每天一点小小的改变，告别消极、懈怠、不安的自己，为梦想去冲刺。新的一天，早上好。不要从言语上去强调尊严来获胜，而是努力去达到别人难以企及的高度，再拿出成绩时，才是对那些嘲讽你的人最漂亮的回击。人生，不去惦记得失，不去顾虑成败，面对生活，从容、镇静，无论结果如何，笑脸相迎，乐观对待，即使前途渺茫，道路曲折，依然坚信，路就在脚下。早安，朋友，祝福你天天天蓝，事事事顺。太阳冉冉升起，清风柔柔吹起，花儿伸伸懒腰，喜鹊叽叽鸣唱。当你睁开眼睛时，世界的美好送给你，清凉的闹铃响起时，美好的祝福献给你。早上好，送你七个小天使，他们分别是快乐周一、健康周二、平安周三、幸运周四、甜蜜周五、悠闲周六、幸福周日，我要让他们每天早上都为你送去祝福。如果他们偷懒，就告诉我哦。亲，早晨好，睁开迷人的双眼，看白云片片，舒展美丽的笑脸，听流水潺潺，拥抱快乐的今天，盼好运连连。朋友，早安，愿你心情无比灿烂，生活舒心无忧烦，一整夜的心绪安然，一整夜的心境坦然，一整夜的心情悠然，一整夜的心思怡然，一整夜的心意蓓然，迎来了一整夜后的果然，天亮了。早安，每个人都有缺点，如果你害怕他，回避他，他就永远是你的硬伤，只有正视他，克服他，他就会成为你向上攀登的垫脚石。当把全部力量用于改善自我而不是掩盖不足时，我们就会变得越来越优秀。早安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